1912年4月10号，世界上体积最庞大、设施最豪华的客轮泰坦尼克号开启了首航，从英国的南安普顿出发，驶往美国纽约。泰坦尼克不仅有着"永不沉没、梦幻之船"的美誉，还被称为世界工业史上的奇迹。除了头等舱的世界顶级富豪乘客外，船上还有许多来自英国、爱尔兰等欧洲其他地区的移民，他们满怀着美国新生活的梦想，登上了这艘船。1912年4月14号半夜，泰坦尼克号与一座冰山相撞，造成船中部破裂。次日凌晨2:20左右，泰坦尼克船体断裂成两截之后，沉入大西洋底3700米处。2224名船员及乘客中，超过1514人丧生。泰坦尼克号1514人滨海沉船的悲剧，被演绎成为了一段浪漫的爱情故事，家喻户晓。然而，这艘豪华游船的三等舱里，关于8名华工的故事却被掩埋了1个世纪之久。这8名华工到底是谁？在英国做什么？他们为什么要去纽约？后来又去了哪里呢？这个泰坦尼克号的这个事儿，这故事呢，大家都知道。但是这个泰坦尼克号上面有8名华人乘客的事儿呢，我也是最近才知道。这个几个华工里面呢，有几个人是香港人，然后呢，可能还有一个人是台山人。那么作为香港人到英国的船上去工作，这个是很容易理解的，对吧？那英国去香港的船很多，然后在那儿招募船员也这是经常的事儿。那一旦到了英国以后呢，那这些船员就可以在任何船上受雇用，只要是老板愿意招他们。在那个时代呢，船都是蒸汽船，就是说当时这8个华工呢是在英国的轮船上做锅炉工，这锅炉工是最苦的活，实际上就是天煤工。就是一铁锹往那个蒸汽炉子里面那个加煤，就这个活特别苦，大概是4个小时换一次班吧。然后呢，然后他们呢，因为在这一年呢，就是英国展开了一次就是全国范围的煤矿工人大罢工，然后这一下就没有煤了，他们也没有工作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他们这8个人呢就找到了一个工作呢，就是有一艘运水果的船是从纽约到古巴这条航线，那么老板就叫他们赶紧过来，那所以他们就是来上班的。实际上那么这时候别的船都出不了海了，只有这个泰坦尼克了，然后他们就上了这条船去找工作。他们别人都是去玩的，或者去移民的，去游览的，但是他们真是去找工作的。他们在这艘船上不是工人，是乘客。然后呢，这个时候呢，就发生了这个滨海沉船的故事。这8个华人乘客里面呢，有6人幸存下来了。1912年5月，一位名叫科利尔的二等舱女性乘客，在美国参议院作证时，描述了自己亲眼目睹这位名叫方朗的华工的获救经历。过了一会儿，我们看到一块门板漂浮在海面上，这一定是沉船时脱落的门。门板上躺着一个小个子的日本人，脸面朝下，他把自己绑在门板上，绳子拴紧在门的活页上。官员犹豫是否要去救他，路易先生说，还有什么用，他可能已经死了，他本来已经调转船头了，然后又改了主意回来了。日本人被拉上了船，没有多久他就睁眼了，说着自己的语言，见我们不懂，他就蹬蹬双脚，高举双臂，5分钟之后就恢复力量了。他见到身边的划桨人精疲力竭，就推开了他，接过桨，像个英雄般的一直划到最终接应我们的船上。实际上，科里尔女士口中的这个日本人，正是6名获救华工中的一位香港人，名叫方朗。因为这件事儿举世瞩目，救幸存者号这个船的叫 Carpathia， 他当时还没到纽约的时候，因为那个路上要开3天，就已经纽约人就开始在募捐，酒店都安排好了，
这酒店在纽约下城一个专门给海员住宿的酒店叫 James Hotel， 但是呢所有的人都受到了特别那个隆重的接待，当时有40,000人涌到曼哈顿的码头上，然后呢这个报纸啊摄像机啊整个都把船身都照亮了，特别的官员啊律师全都过去了，但是呢就这所有的人都要不然就住进酒店，要不然呢就是送到医院去检查身体，都受到特别，要不然就受到送到家人，然后只有这6个人呢是记者也没有见到，也没有见到欢迎的人群，也没有住哪儿，也没有给他们体检，被移民局压了一晚上。因为呢当时美国呢就是还在实行这个排华法案，所以他们的排华法案的最根本的一条就是说华人只要是工人是不许进入美国的，所以他们明显是工人。同样死里逃生的其他人无论国籍地域都获得了人道主义救助，但这6名幸存的华工却被关押在船上。当时是发生海难，这是一个特殊人道救援，那么如果人这时候受到了就是九死一生已经从冰海里出来，最起码你要让他进来让他先做个体检，以后再把他送出去是另外一回事儿。但当时都没让他们进来，当时就是说他们那天晚上用英文的字儿说他们是被羁押了一晚上，而且第二天送上船的时候是移民局官员押着他们送他们过去的，和那个船主来接他们，两边人要看着然后把他们送上，这样就不让他们，因为规定是移民局是不许让中国的工人进入美国的。船上当时大概有706名幸存者，然后呢其他700名呢都受到温馨的照料和关注，然后呢就这6个人报纸上纽约的一些小报上呢那些标题哈居然还用黄颜色的中国佬苦力这样的字眼来形容这6个幸存者。死里逃生的6名华工被羁押至英国货船后离开了纽约港，当时的他们实际上也不曾踏上过纽约的土地。就在距离自由女神像不远的地方，他们看着这个象征着自由民主的雕塑却被这个国家拒之门外。当年的各个报纸都用大篇幅报道了这起灾难，对于死里逃生的难民都怀有同情和关怀，然而对于同样劫后余生的这6名华人却是甩了一口天降巨锅。当时并未踏上美国国土的这6名华人在不知情的情况之下成为了这场灾难的背锅侠。世事难料，由于沉船事件引发的一系列索赔却把这几位华工又带回了纽约。这6名幸存华工中的5人于1913年3月在纽约南区法院向运营泰坦尼克号的白星航运公司提出了索赔。从这些曾经的索赔文件记载中可以看到，当时的华工非常诚实地记录了自己的物品遗失。那个在门板上获救的方朗仅仅索赔了$137.09。就是我有几条毯子，几个手套，那个一件工作服，一个帽子，真的是那个很诚实。当时泰坦尼克这个事情上了报纸以后，旧金山的一个小姑娘，她才12岁，下学以后在那儿打工，然后她看到这个故事以后呢，她很感动，然后当时泰坦尼克办了一个就是基金会，就是帮助这幸存者，这个女孩还给船长捐了钱，捐了$1。泰坦尼克的船长叫史密斯，他就是遇难了。尽管当时是那个美国实行排华法案，对华人的排斥歧视很明显的是在各个领域的，但是从这个小姑娘的信里呢，我们还能看到一个非常天真的、善良的一个心吧。就是看到泰坦尼克发生了这么不幸的事情，他首先想到的就是，他也来做一份捐款。尽管美国的排华法案对于华人非常不友好，但是勤劳善良的华人还是对美国这片土地展现出非常包容的情怀。